佛说人间佛教。你好，我是主持人碧芝，吉祥佛法生活化，生活佛法化。这一期的节目内容呢，我想要说学习星云大师的这一份慈悲。那我们常常讲啊，佛教就是要讲慈悲为怀，有这么一句话不是这么说吗？无缘大慈，同体大悲，每个人都很熟悉的。但是慈悲到底是真的属于佛教徒的专利而已吗？还是说我们希望别人对我们慈悲呢？还是我们其实是要学习如何给人慈悲？那其实慈悲这两个字啊，慈就是把快乐给人，悲当然就是替人拔除痛苦，也就是说你有痛苦，我愿意为你拔除，愿意给你快乐，那这就叫做慈悲。那其实从小到大在佛堂里面呢，都会听人家说啊，就是做人要慈悲，做人要怎么样怎么样，就是跟慈悲脱离不了关系。那比如说我们每一次诵的这个佛光四句偈啊，就是慈悲喜舍变法界，慈悲就放在最前面了，对吧？那当然本来我对于这个慈悲喜舍变法界，那每一次念的时候呢，都是那种哦，就是要把这个四句偈把它给念完而已，我没有太多的感受。但是这一次星云大师的圆寂之后呢，我基本上在重看这个佛光四句偈的时候，那个慈悲就是在整个四句偈里面就是一先开始就是要念诵的嘛，我就发现哎，我多了一份更懂得什么叫慈悲的这一份感受。当然如果我要诠释慈悲的话，我每一次看到星云大师的那个笑容，我都觉得哦，那个是全天下最慈悲最善良也是最温暖的一个笑容。所以在大师圆寂之后呢，就如果说脑海里面闪过星云大师的样子的话，都是他那一个很慈悲的笑容。我觉得说啊，在接下来的学佛道路上，如果说在生活当中有遇到一些烦恼或者是想不通的事情，可能想一想星云大师的这份笑容的话，或许就会给我带来一些些的力量跟鼓励。那如果说看回这个慈悲两字啊，那常常呢我们说无缘大慈，不一定说我是认识你的我们才是可以给予你帮助。因为真正的慈悲就是不管你认不认识我，那只要你需要有帮忙，我又有能力的话呢，我就可以帮助你。他当然不一定要有那个血缘关系。而同体大悲也就是说呢，我把你看作是跟我一样，也就是你受苦受难我帮助你，当然如果我有需要帮助的话呢，我也需要别人给予帮忙。所以那个立场对调的时候，我们也在学习一般的这个说辞，就是同理心。当然星云大师常常就会告诉徒弟们呢，就是说一个人宁可以什么都没有，但是不能没有慈悲，因为慈悲是佛法的一个最根本。那如果说要真正解读慈悲的话，他是一定说啊，要帮助人或者是要那种赞美啊鼓励的话语才叫慈悲吗？但是其实，我们学习看到的，就好比说我们到寺院礼佛的时候啊，一进山门通常我们都会看到呢，哎，笑容满面的弥勒菩萨，就是坐在山门口欢迎我们嘛。那我们就称这个叫做慈悲的摄受，因为他的那个笑容哎，让人看了心生欢喜，就会更加愿意呢走进佛门嘛。可是有时候我们见到山门之后呢，可能到了寺庙前，那就会看到呢很勇猛很威武的韦陀护法天将嘛，那你就觉得说哇，怎么好像很凶这样。其实他不是啊，他就是威力的慈悲来就是守护道场。所以变成说呢，我们看一个人慈悲与否，不是从他的面相他的外在来看，而是要看他那份心意。那我们
随时随地都可以散发慈悲的心，就是对人体贴关怀呀。哎，那遇到可能你不认识的人，哎，连露一个简单的微笑也是散发慈悲的一种方式。就好比如说，其实在社会上啊，有很多人都在默默的付出他们的慈悲，他没有说一定要捐钱啊去帮助有难的人啊才叫慈悲。因为呢我们用慈悲的眼神去看待万事万物，然后随喜赞叹，然后常行佛事，当然它就是可以让我们的心跟慈悲合为一体了。当我们本身散发了那个慈悲的能量的时候，其实身边的人事物，有情众生无情众生，他都会感受得到的。就好比如说我自己本身的那个生活例子，有时候啊在路边看到一些的野狗，我们常常会说啊，路边的野狗不要随便去招惹，等一下它咬你一口。当你这样子去想的时候，那就是散发出来的那个心念，其实那个狗狗也会感受得到的。那其实我有时候看到这些野狗啊，我就会很热情当中带点含蓄的这个招呼，我就会说哎 ，hello， 你好，这样子，别人可能会就觉得啊，你怎么跟动物打招呼？但是我觉得说，动物也是有情众生嘛，只要我散发的这一个心念是善意的、慈悲的，我觉得狗狗自然就会感受得到，通常他们就会很主动的走过来给我拍拍他的头，然后我就觉得说啊，就这样子结了一个善缘。是，所以我觉得对待我们身边周遭的人事物，不管他是人或动物或植物，其实他们都是有生命的。我们就是学会呢，在这一些生活当中随处可接触到的，那就是一直在练习或者是提醒自己散发这一份慈悲的心念。因为呢，我觉得这个才是最实际受用的。所以谢谢星云大师用了他的身教言教来提醒我们，就是时时刻刻散发慈悲的这一份心，我会铭记在心，也将这份慈悲的力量呢融入在我的生活中、待人处事当中。谢谢星云大师。那我们一起学习将佛法生活化，生活佛法化，欢迎你也将我们佛佑 Podcast 呢分享给身边的人。祝愿我们都法喜充满，福慧增长。佛说人间佛教。